然后你问我，你不是太笨了？他老想水，焯水。哇，倒进去它就碎了哦。什么东西啊？肥牛哦。所以你的你不能用筷子搅拌它。我没搅呢，它就碎了。碎就碎吃吧。来七八点吃的。七八点可能吃不上我。 我这锅真重，哎，这锅擦干嘛？放油之前，嗯，要洗一下。洗完了。好嘞。真的拿厨房用纸擦干净。啊、好嘞。嗯、啊，那个放适量的油。 呃，uh, 多少？少放一点，看你自己爱吃油的还是不油的。你汤啊？<油>你放油。再给它一下，不然的话它容易粘锅。我那个青豆和那个可以焯水吗？来，我焯一下。炒出什么？炒出炒出番茄汁，倒入蒜末。<laughs> 我没有鲜思。这个这个 <noise> 放入土豆中翻炒，我、哦嗯、<laughs> 想颠锅 <laughs> 没有想颠，这个、锅太重。了。 我要加那个了。哦，下面下面再加什么？哎，他怎么没告诉我什么时候加水啊？你现在就可以加水了呀。哦呵呵，他没写呀、啊。他还能给你写啥时候加水啊？加多少？你看你要喝多少汤，你加多少水了。两 <laughs> 勺生抽，一勺蚝油。哎呦！一勺番茄酱放了。 小勺食盐，小勺食盐，哎，没了。煮开放肥牛。啊，我那两个大菜怎么办？<laughs> 我还要抽一袋鸡翅。这算水开了吧？开了。 哇，我都不相信这个土豆能吃了。你这个可以多煮一会儿会儿，那土豆肯定没好。那我这肥牛多煮一会儿不是就老烂了？哦，<吧>你已经放肥牛了，对啊。<吧>咋办？就，哎，你看肥牛好了，你就弄起来呗。哎呀，我放早了，我要捞起来、啊。 啊，太多太多。 做个鸡翅，鸡翅放在这里。嗯，在锅中放冷水和姜片。哎呀！呃，姜片是不是要打个结的？ 吃的打工。虽然不会做菜，但还是看了很多的。鸡翅与冷水一同下锅啊、哦！鸡翅与冷水没关系，你就冷水下锅了，你就把鸡翅放进去就好了。我现在下，现在下呀、啊！冷水下锅，水开、嗯、不用煮扣。我把可乐鸡翅焖上，我就开始做炒饭。 我也不懂，就是不用不用煮透，看到浮沫比较多时关火，这算多吗？<laughs> 差不多了，差不多，关火了。关火了，嗯、火了然后你把鸡翅夹出来。我做着做着，妈妈就上手了。嗯 Cool. <laughs> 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那我关火了。然后呢？然后你问我，你不是菜谱吗？喵喵喵喵喵！啊，一听可乐，一，一勺料酒。 一勺老抽，两勺盐，两勺生抽，老抽可以少放一点，这个上色。我就是这么想。那我让它炖了吧。嗯。盖盖子了。可以。哎呀！快让叶子给你洗锅。<laughs> 我不想洗这个锅、啊。<laughs> 快，你帮我洗一下锅，我来,来炒饭了。可乐鸡翅，差不多了。 腌制牛肉，啊，把牛肉拿出来。牛肉拿出来。出来给给个洋葱我吧，一点点吧。切洋葱要戴眼镜 <coughs>，不然会流泪。你戴我的眼镜。戴什么眼镜？会流眼泪。不是流泪，多少？我就一点点，一点点也会辣的。走、哦，完了。 嗯，稍微、啊、放多一点。哦，油多了一点，其实也、嗯、没关系，这个粘锅你就多放一点。哎呀，洋葱应该一起放。我说、啊，应该先放洋葱、哎。哎呦哎呦，我烫手了！哎呦哎呦哎呦！哎呦哎呦 然后它全都变色，然后你放那个豌豆粒啥的。哎、嗯，他让我最后放啊！他让我先放米饭的。没事，是你的。我反正是先放这个。我一般是最后放米饭，因为米饭都熟的。啊，好香啊！ 豆放洋葱会很香啊，菜就会。算变色了吗？嗯，所以你把那个都放了吧。都放、啊。哇、哦，这是我做的菜，我做的菜，哇，这是我做的菜，天呐。一勺啊。你可以放一点点糖，是吧？ 一点点，一外的。你可以放米饭。饭啊。嗯。你可以不放那么多饭。我先先来。你先放一半试试看。 嗯，锅中倒油，倒鸡蛋，多少？不要按妈刚来的那些量倒出它们。你多，你需要先干嘛？炒鸡,啊、炒鸡蛋。炒鸡蛋你就多倒一点。哇，这很多了吧？可以了吧？你放、嗯、吧不。不要，不要不要这样分。 的先轻轻的，然后然后再给它，不用打的那么散。黄瓜是不是有点多啊？全放了吧，你就那么几片。<laughs> 你说的，你要我全放，你吃掉，我跟你说，<laughs> 吃掉，吃掉，完好了，小一点。<laughs> 太重了，太重了。是蛋咸还是黄瓜咸？我吃个黄瓜感觉有点咸。那不,不那出锅吧。 我的我的黄瓜鸡蛋完成。r u 妈妈做饭了，Ruby 嗯，臭死了。怎么这么重的可乐的味儿啊？会好吃吗？不、呃，我花了多久啊？现在几点？七点零九。我几点做的？六点钟？不是吧？是差不多六点的时候做的吧。 可以了，我以为我要做三个小时呢。把我们的碗筷摆好啊，妈妈。哦、天呐，我居然做了 <laughs> 四个菜！救命！这在过去连我自己都不敢想象。哎，你接着看着锅里啊、哦。难以想象！我把这个盖子掀开，我居然做了四个。 我还是先拿起来给你们看一眼吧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个菜窝。可乐鸡翅、鸡蛋黄瓜、牛肉炒饭、肥牛番茄土豆汤。让我们怀着激动又忐忑的心情。嗯不好吃，你们都得给我吃光，我跟你。们讲。 对，牛肉炒饭，先尝一口我的饭，还行，土豆挺烂的了，但是肥牛有股味道，嗯，是不是，这肥牛，不是很好，不是我的技术问题，<laughs> 尝一口可乐鸡翅。 嗯，哇，可乐鸡翅好好吃啊！这个、也还行，我觉得鸡翅特别好吃。嗯，哇，这鸡翅绝了！嗯，范奶奶，两位领导。 买一码可以，可以，以后都你做饭了。哈哈哈。好这一期 vlog 到此为止了。我吃饭也没有什么好看的，就想告诉大家一点，就是作为妈妈做菜真的是很不容易，所以平时一定要多爱妈妈，多孝敬孝敬妈妈。做饭的爸爸也是。好了，这期 vlog 到此为止，拜拜，拜拜，祝大家生活愉快。哎